圣经打到使徒行传第十章三十八节。使徒行传第十章第三十八节，业主为新约圣经一百四十六页，新约圣经一百四十六页，使徒行传第十章三十八节，找到了，咱们一同来读。一二，神怎样以圣灵和能力膏拿撒勒人耶稣，这都是你们所知道的。他周流四方，行善事，医好凡被魔鬼压制的人，因为神与他同在。好，感谢主的恩典，咱们继续来交通。多与少，进窄门，进宽门的人多，进窄门的人少。上堂课我讲到这个地方，我们所走的这条门叫窄门，是不是啊？窄门里包括了与基督同受患难，这个窄门是永生的门。那么多少人挑选的是灭亡的门，不受患难，一点患难都没有，吃得好，喝得好，用得好，就地上享福。信耶稣就是为了地上肉体享福，这是什么门呢？宽门，是死亡的门，对不对？我们今天不是为肉体信耶稣的，不是给肉体信耶稣，对不对？心灵因义而活，身体却因罪而死的。所以你信耶稣，你的目的是什么？给谁信的？给肉体信的，你肉体进火葬场了，管不管了？白信了。这叫遮不包，不是自己下的蛋。这段经文说，神怎样以圣灵和能力膏拿撒勒人耶稣，这都是你们知道的。他周流四方，行善事，医好凡被魔鬼压制的人，因为神与他同在。那么我上节课讲到了，真正的预备行善事，这个善事跟世人所行的善事一不一样呢？怎么不一样啊？耶稣周流四方，行各样的善事，那么我们被不被上帝使用，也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呢？耶稣怎样，你也怎样。他是儿子，你也是儿子。他受患难，你是不是患难？你也一样受患难。他今天行各样的善事，你也被上帝使用行各样的善事，你相信不相信呢？你是上帝要使用的人。神为什么把你拣选出来？绝对不是把你拣选出来叫你得救了就完了，得救了就完了吗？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叫你受苦，先受苦后行善。你不经历苦难行不行？你能不能行善？耶稣受不受苦？咱们先看一段经文，希伯来书。希伯来书，耶稣受不受苦呢？希伯来书第二章第九节，二章第九节，找到吗？一二，唯独见那成为比天使小一点的耶稣，因为受死的苦，就得了尊贵、荣耀为冠冕，叫他因着神的恩，为人人尝了死味。原来那为万物所属的、为万物所本的，要领许多儿子进入荣耀里去，使他救他们的元帅因受苦难得以完全，本是合宜的。好，感谢主的恩典。就看经文说，唯独那成为比天使小一点的耶稣，因为受死的苦，就得了尊贵荣耀为冠冕。那么你跟耶稣同不同受苦难呢？你也跟他同受苦难。同受苦难的目的是为要得什么呢？尊贵荣耀为冠冕。这不是得救，你得救之后呢，
上帝还要叫你成为神合用的器皿，预备行各样的善事。你相信不相信呢？这说明神看重你了，你绝对不是重生得救了以后就是为肉体活着。上帝绝对不是兴起了一群人在这茫茫人海中间拣选了这一点一点点的人就是叫你为肉体活着，而是上帝有大的托付在你身上，要叫你得大冠冕大荣耀，上帝要使用你这群人，对不对？安徽的上帝把安徽的希望众人灵魂的希望都托付在你身上了，你相信不相信？上帝要借助于这一群人就像面酵一样在整个的安徽这个整个省内开始就开始发酵了，天国好像面酵着放，有富人把一点面酵放在三斗面里就只等着全能发起，现在把这道放在你们里面只等着发起，你们都有能力了，是不是啊？都有能力，上帝不要把能力单单的赐给耶稣基督，也要赐给我们，对不对？要叫每个人都有能力，宝贝放在马蹄子都得显明出莫大的能力，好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啊，对不对？再看第五章第八节，第五章第八节找到吗？他虽然为儿子，还是因所受的苦难学了顺从，他既得以完全，就为凡顺从他的人成了永远得救的根源。他虽然为儿子，还因所受的苦难学习了什么呢？顺服。他不受苦难能不能顺服？你不受苦难能不能顺服？你不受苦不能顺服的，你相信不相信？他既得以完全，就为凡顺从他的人成了永远得救的根源，得叫你学顺从。他借着苦难学着顺从，那么今天你借着什么呢？啊，你借着什么？好，咱们看彼得前书四章一节，这首歌呢从前我没唱，后来我就跟弟兄姊妹唱过这首歌。基督既在肉身受苦，你们也当将这样的心智作为兵器，因为在肉身受过苦的就已经与罪断绝了，你们存这样的心，从今以后就可以不从人的情意，只从神的旨意，在世度乎一下的光阴。这里是与罪断绝，这个罪是情欲，好叫你在世度一下的光阴，你一下还有一段时间的光阴，借着这个地余下的光阴做什么呢？做传道的功夫。不要以为光王要靠自己传道，我传道是上帝先兴起了我给你们传，等你们这粒麦子落在地里死了长大了还是传道，往外散发种子，这天国的种子一定要借着许多人散发到全世界各地，我们都是上帝兴起的往全世界各地传福音的使者，你相信不相信？所以做传道的功夫，怎么样才能做传道的功夫？传道是上帝使用我们要传道，但做传道的功夫前面必有一个预备的工作，这个预备的工作是什么？提摩太后书咱们上节课查这段经文，但咱们没查到底，为什么没查到底呢？因为这是又一个话题了，所以没查到底。前面说因为时候要到，第三节提摩太后书四章第三节，因为时候要到，人必厌烦纯正的道理，耳朵发痒，就随从自己的情欲增添好些师傅，并且掩耳不听真道，偏向荒谬的
言语。你们，你却要凡事谨慎，忍受苦难，做传道的工作，尽你的职分。你却要凡事谨慎，因为这个时代传假道的人多不多呀？多。这师傅都从哪来的？随从自己的情欲增添好些师傅，却言并且言而不听真道，却偏向荒谬的言语。你却要凡事谨慎，忍受苦难，做传道的工作。你在传道提前，上帝一定会叫你经历苦难的。你听明白没听明白？因为受苦难就是叫你按照规矩行事，是不是按照规矩啊？提摩太后书第二章，提摩太后书的第二章，找到吗？第三节，你要和我同受苦难，好像基督的精兵。凡在军中当兵的，不将事物缠身，好叫那招他当兵的人喜悦。人若在场上比武，非按规矩，就不能得冠冕。劳力的农夫，理当先得粮食。我所说的话，你要思想，因为凡事主必给你聪明。他为什么叫你受苦呢？神是不是没事找事？这受苦是不是做传道的功夫啊？这是真正的进窄门的人当行的路，就是受苦。受苦本身是窄门。你记住，你信耶稣那天开始，就神就早早的给你预备了苦难。你相信不相信呢？这是为做传道的功夫，是上帝要使用你，抬举你，要比别人更强，因为你是基督的精兵，必须按规矩来，是不是？先受苦，后得荣耀，那这个是不是规矩呢？是先受苦后传道，是先传道后受苦？先受苦后传，这个受苦必须忍受苦难，做传道的功夫。这功夫是什么？什么叫传道的功夫呢？别说出来，什么叫传道的功夫？啊？要传道之前要有这个时间吗？磨练吗？对，功夫就是时间嘛。是不是就是时间？传道的功夫就传道，我没时间，我没功夫，我没时间，就是我没功夫，我没功夫陪你聊，就这个功夫就是什么？时间的意思，我没时间跟你聊。是不是功夫？这一段时间上帝给你一段时间，要给你做传道前预备的工作，这叫功夫，对不对？叫你借着苦难得荣耀，在奖赏。基督既在肉身受苦，我们也当将这样的心智作为兵器，因为在肉身受过苦的就已经与情欲断绝了。你不然的话，情欲和圣灵相争，这两者彼此相敌的，你不能做所愿意做的。他必须借着苦难，基督使你们脱去肉体情欲的隔离，你才是正式做主的工人。今天那些随情欲，他不脱情欲，就在情欲里头活着的，有没有随从情欲增添好些师傅，并且言而不听真道的人？但上帝不愿意叫我们这一群人做他们跟他们一模一样在情欲中间活着言而不听真道的人呢？今天你听没听见真道？听见真道。那么上帝今天要叫听真道的人跟那些在情欲里头活着随着情欲增添的师傅不一样，这就是对比。真师傅和假师傅要对比，真传道人和假传道人要对比。真传道人是先忍受苦难做传道的功夫。这个传道不是我起来我就传道了，你起来就传道，你的情欲怎么办呢？是不是啊？这情欲如何办呢？你出去了不是传道，就撒情欲的种子了。那么那些传道人他们有贪心，这是不是情欲啊？他为了满足自己的贪心，所以他出去以敬虔当得力的满足，这坏不坏呀？一传道第一件事情想的是什么？第一件事情想去，我今天我出去了，我能够得多少钱，或者得多少房子，得多少地？你说这人能传道吗？他的目的要干什么？
要敛财，是不是？现在在教会中间要敛财的人多不多啊？敛财呀。今天基督徒要免去一切的贪心，得必须先借着苦难把这个敛财这些东西啊，这情欲的东西啊，都给你拿下。基督是你们脱去肉体情欲的割礼，他才能使用你。不然，情欲和圣灵就进行相争，圣灵和情欲进行相争，这两个是彼此相敌的，是你不能做所愿意做的。传道前是不是做传道的功夫？忍受苦难做传道的功夫，是不是这么说的？所以保罗在这说，你要和我同受苦难，好像基督耶稣的精兵，凡在军中当兵的，不将事务缠身。现在有多少人事务缠身了？能不能当精兵？所以人在场上都去赛跑得冠冕的只有一个人。当然了，我们都要赛跑得冠冕，对不对？为什么我讲的最后我会讲招上多选上的少？有人说我单仅仅得救就行了，事务缠身的。那么以诺与神同行多少年？300年。以利沙与伊利亚同行，是不是就亲眼看见以利亚升天了？最后能力降在他身上，他也能够用衣服卷起来打水，约旦河的水就对垒了，对不对？感动以利亚的灵真正感动了以利沙，以利沙被圣灵充满，最后接续了以利亚的工作，作为当时代的先知。那么今天上帝也要叫你被圣灵充满，要使用你在这个世代传讲天国的福音，叫更多的人借着你的嘴得救，好不好？叫更多的人因你而得救。你兴起来是叫别人得救的，你兴起来是领多人归义的。你今天在这个世代中间绝对不是顾着小家，绝对不是顾着你这个小家，上帝能把这道传给你的绝对不是突然的，对不对呀？以利沙当以利亚搭的衣服搭在他肩头上，他马上知道什么？你且等着我回去辞别我的父母。以利亚说，我对你做了什么呢？我不过就搭一个衣服，这搭衣服是出于神，把衣服搭在他肩头，他马上以利沙就明白了，哦，原来我是被神呼召了，你先等着我，我回去辞别我的父亲。最后他带着12对牛，把第12对的牛就杀了，那是他的，杀完了没有残垒了，最后把那牛肉不是卖了，而是怎样呢？用套牛的器具煮牛肉给所有村里的人分吃了，这样一无挂虑了。分牛肉吃快不快？要卖牛肉快不快？你看这个心智，上帝就要这个心智，有这样的心智就像施洗约翰的心智，一定被上帝使用。你相信不相信呢？神要使用一批人呢，看谁是合用的器，看谁这个心智改换一新了。主啊，我在这里。看谁今天说，主啊，我在这里，我应当呼召谁呢？使用谁呢？主啊，我在这里了，对不对？你是被神使用的器皿，还是被神丢弃的器皿？人若自洁，脱离卑贱的事，就必做贵重的器皿，合乎主用，成为圣洁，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对不对？上帝要使用你行善了。怎么行善？给你能力行的善，跟世人一定行的不一样。耶稣周游四方，最后行了许多善事，这个善事跟世人一定不是一样的。叫瞎眼的看见，叫聋子的听见，长大麻风的得医治，死人从死里复活。你看这样的善事，世人能不能行出来？不能行出来，上帝要借助你来行，好不好？神要借助这一批人给这世代传福音。你看这个世代变迁的到什么程度了？这个世代马上基督要来的日子近了，我们没有多长时间在地上，在过着自己那个小家庭的，
听没听明白？要顾着大家庭了，因为上帝要把整个中华赐给我们了，因为四分之一的人口在中国呢，你相信不相信？现在四分之一的人口在中国呢，十几亿啊，十三亿到将近十四亿的人口在中国了，神就要把中国这块土地交给我们了，这里的灵魂将来就借着我们的口而得救，好不好？你今天你感觉到，哎呀，主啊，为什么叫我受患难？受患难是先决条件，因为耶稣作为儿子，他因所受的苦难学了顺从的。你不受苦难，你的肉体的情欲它不顺从神的律啊，对不对？那么就得借着受苦，基督是你们脱去肉体情欲的割礼，好不好？不然人一半顺从的情欲，一半顺从神的意，这样呢神没办法使用你。你可以得救，但你没办法使用，你不能领多人归义。上帝要领多人归义，他们将来要在天上发光。好，咱们看但以理书第十二章，领多人归义吧，在以西结书后面，在何西阿书前面，但以理书第十二章第二节。所以那些个随着情欲增添好些师傅的人，是自己要当师傅。今天我们这群人原本不想当师傅，但今天神却拣选了我们，叫我们来当师傅，当传道人，当教导的。按照文化说，我没有什么文化；按照知识，我没有什么知识；按照见识呢，我也没有什么见识。但今天神却使用了我们这个卑微的人，就叫人不靠着肉体夸口，只靠着耶稣基督并他定十字架的大能。找到没有？十二章第二节，一二，睡在尘埃中的必有多人复醒，其中有得永生的，有受羞辱的，有永远被愤怒的。智慧人必发光，如同天上的光。那里使多人归义的必发光如星，直到永永远远。上帝要叫你成为一个发光体，像星星，像太阳一样在天上发光。所以第二节说，睡在尘埃中的必有多人复醒，就是死那些在基督里死的人必有多人复醒，就是复活了。其中有得永生，就是得荣耀又得冠冕又得救的，还有被受羞辱的，就是仅仅得救的，没有荣耀没有冠冕的，还有呢永远被憎恶的，就是下地狱的。你看见一共有几等人？三等人。三等人其中有得永生的，有受羞辱的，有永远被憎恶的。下面说智慧人必发光，哪一种人是智慧人呢？谁是智慧人呢？我们看单理书第十一章，往前翻第十一章三十三节。什么叫智慧人？找到吗？一二，民间的智慧人必训诲多人，然而他们多日必倒在刀下，或被火烧，或被掳掠抢夺。他们扑倒的时候稍得扶助，却有许多人用谄媚的话亲近他们。民间的智慧人是什么人？传道人。传道人，我刚才讲神拣选世上没有智慧的，把他的智慧，他成我基督成我们的智慧，被圣灵感动，基督成我们的智慧了，公义、圣洁、救赎，对不对？有没有智慧？这个智慧不是人的智慧，是不是？民间的智慧人是指传道人被圣灵充满的，就是使他有聪明能力的灵、智慧和谋略的灵。这个灵，圣灵里边就有智慧，对不对？传道绝对不是用自己的智慧的。他们必训诲多人，然而他们必多日倒在刀下，不是一天死的，每一天都有传道人被杀的。你要为主被杀的，你高兴不高兴？啊？高兴。
你为什么被主杀了就高兴呢？我在讲呢，我讲了好多次，所以弟兄姊妹，这件事千万不能忽略了。你提前就得明白这个道理。等到耶稣来了后，真的要遇见被杀的时候，你就退后了，你就甚至叫别人夺去你的赏赐，夺去你的冠冕，你不划算的。这是上帝给你留的份。基督被杀了，你也要被杀，这才能与他一同做王呢，好不好？所以民间智慧人必逊毁多人，然而他们必多日倒在刀下。被刀杀是不是啊？或被火烧，或被掳掠抢夺。他们扑倒的时候烧得扶住，他们死了被杀的时候烧得扶住。却有许多人用谄媚的话亲近你们。什么叫谄媚的话？什么叫谄媚呀？谄媚是说好话。哎呀，你这么漂亮，你看你这么长得这么帅气，你今天你信那个太可惜了，你信耶稣太可惜了，你信这个大罪人呢，他不，你信他不可惜，你像你这样都是人物啊，你看你这多有才呀、啊，你长得又五官又端正又有才，这叫谄媚的话，说好话，说夸奖的话，有恶意的夸奖，这叫谄媚的话，是不是啊？是恶意的，用谄媚的话勾引人，诱惑人，谄媚人，对不对？要达到他的目的。那么传道人在这里是多日必倒在刀下，对不对，弟兄姊妹？领多人归义的要不要发光？要发光，如同什么？天上的光。所以耶稣在马太福音第13章就提到了，义人在他父的国里必要怎么样？发光如同太阳一样，对不对？你要不要发光？你发光是用肉体发光吗？做光做盐呢？还是真正这光就是生命，这生命就是人的光，这生命显明出来就开始发光了，对不对？上帝今天要使用你进行传道，你听明白了吗？我今天如果我不被上帝使用了，你是最大的悲哀，你听明白吗？好，咱们看一段经文，看一段经文。这时候情欲跟圣灵不能在一起的。当你传道的时候，当你得救的时候，许可情欲和圣灵进行相争，圣灵和情欲进行相争，许可这件事。当你得荣耀的时候，上帝就告诉你，就得把一个弄掉，留一个，留圣灵还是留情？留圣灵啊，留圣灵。圣灵不离开你，那肯定得把情欲驱逐出去啊！你说我今天我就在情欲里放纵了，我就不想得荣耀的冠冕的奖赏，也不想与基督同作王。那好，那上帝说别人夺你的赏赐了，别人夺去你的冠冕了，你留着情欲，这情欲中间侍奉神，别人就夺去你的冠冕。我们先看哥罗西书，先看哥罗西书，小的们。哥罗西书第2章，在腓立比书后面，哥罗西书的2章第18节，18节找到吗？哥罗西书的第2章18节找到，咱们一同来读，一二。不可让人因或故意谦虚和敬拜天使，就夺去你们的赏赐。这等人拘泥在所见过的，是不是随着自己的欲心无故地自高自大，不持定元首，全神既然靠着他精竭得以相互联络，就因神大得长进。这些人活在哪里头？情欲中间，是不是随着自己的欲心无故地自高自大？是不是欲心呢？那么这情欲不给你拖下去，你能不能够真正的得奖赏呢？是不是欲心呢？这一伙人随着自己的欲心无故地自高自大，别人就夺取他们的奖赏。你看他们怎么，他敬拜谁？啊，故意谦虚，你们先得奖赏吧，我不用得了，这是情欲。看他天使来了，假装谦卑，我给你跪下，敬拜天使去了。
你看看，别人夺了他的奖赏，夺了他的赏赐，是不是啊？恐怕你这故意谦虚，和敬拜天使夺取你的赏赐。哪一件事你都可以谦虚，咱们吃饭可以谦虚，你多吃点我少吃点，穿衣服可以谦虚，在哪个地方呢？站牌可以谦虚，等着排队可以谦虚，你先在我前面行行，这谦虚让点行。但在神的国里头，你不能谦虚，你谦虚别人就得起你的奖赏了。你相信不相信呢？你这一谦虚，别人就把你的赏赐给你夺了，对不对？因为什么夺的？就是你太谦虚了，应当望着标杆直跑，是不是啊？竭力奔到摆在前途的路上，仰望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这个地方不能谦虚，得生命这个地方，得更丰盛的生命，你不能谦虚，说你先比我先得吧，我先谦虚一点，这叫情欲来的，随着自己的欲心无辜地自高自大，是不是啊？竭力追赶，一心追赶，这是彼得前说，彼得说的话，说一心追赶。就一心追赶，这什么意思呢？为什么叫你一心追赶？你最初不能谦虚，就是在神的家里得更丰盛的生命，你只有更丰盛的生命你才能去传道，你只有更丰盛的生命你才能不被打败，不被仇敌打败。你听明白没听明白？咱们同样去，咱们今天都在那个播球，也在练那个拳击，练那泰拳，那个武生一龙也在练，还有别人也在练。那么谁今天谦虚了，我先少练点，你先练吧，最后就被人打倒，你相信不相信？都在练拳击的，为什么有人被打倒呢？都一样的体重，你也是80公斤级的，我也是80公斤级的，为什么我就把你打败了？啊，我是一心追赶的，你是没有追赶，你到那就放弃了。今天要不要放弃呢？有的人信耶稣信来着，这叫什么呢？这叫什么名？泄气，对不对？啊，别走了，别走了，走上去你没有能力，对不对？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人，对不对？今天如果你泄气了，你感觉到侍奉主、侍奉神这件事情没有动力了，这说明你的信仰有问题的，一定会有问题的。侍奉主有没有动力啊？这个动力就在你里面，它就催促着你往前走，你必须的依靠神的大能大力做刚强人，对不对？今天走来走去，有的人泄气了，你听真道的人也泄气了，那听假道人也泄气了，你俩是一样泄气的。就像那个汽车那带的被人的捅一个眼，最后就怎样？泄气了，是不是啊？泄气那个轮胎能不能跑的？不能跑，那轮胎得被打足足气，打足气才跑，上高速路上跑，上国道跑，不管上哪跑都能跑通，对不对？你里边这个动力也是这样，信耶稣这是一种动力，对不对？有人问我，王弟兄，你讲了这么多年道，你不续翻吗？我说你要续翻了，就证明你要离开世界的时候到了。你信不信呢？续翻了就是证明你离开世界的时候到了。这么多人的灵魂呢都不明白救恩，有多少啊？稀里糊涂在教会中间稀里糊涂过春秋的人多不多？多，太多了。那么就稀里糊涂，就最后就稀里糊涂就离开世界了。你敢不敢承认你离开世界的时候你坦然无惧的？还是基督的平安已经在你心里做主了？啊，你到底敢不敢承认你得救了？你敢不敢承认我不但得救了，将来在主的面前我还刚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是不是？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当守的道我已经守住了，从今以后有公义的冠冕归我存留了，说没说？对不对呀？所以保罗劝提摩太要忍受苦难做传道的功夫，
这是传道前必须得经过苦难。人在场上比武非按规矩就不能得冠冕，对不对？这个冠冕是上帝给你预备的，就像长子的名分虽然给以扫预备，但他把长子名分卖了，卖给谁了呢？卖给雅各，他情愿做次子，不愿做长子。今天有没有这样的人呢？泄气的人有没有？所以要一心追赶，是上帝给你从天上来招你得的奖赏，你必须得得，好不好？这还有一段路没跑呢，你殷心诚意只不过是站住了，殷心诚意了，但下面还紧接着还要怎样跑？愿意跑吗？愿意跑的人，说明上帝今天已经把这个意向放在你里面了，对不对？你不可以消灭生命感，听懂了吗？你有没有这个意向？我要被上帝使用，我要带领众多人归一。只有带领许多人归一的人才能发光。你许多人现在整个教会中间带领人归罪，不是归一，是不是？许多人都归罪。那么你看看你着不着急？你着急了，哎，咱怎地吧？这鞍山人讲话的，是这样吗？你看见那些抵挡你的人，其实你当时很生气的，过后你就不生气了。你为什么不生气的？因为他不明白，他不抵挡你怎么样，因为他不明白呀，是不是？看那些个牧师那些长老好可怜的，他真不明白，他要明白他就不抵挡你了。他因为他不明白抵挡你正常，他骂你一句正常，是不是？他杀你都正常，因为他不明白呀。他要明白他就不能干那事儿了，是不是？都像咱们今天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他保证不来抵挡，因为他知道这是出于神，他明白了他就知道出于神，他不明白连耶稣他都抵挡，何况我们呢？耶稣怎么被杀的？是不是传真道被杀的？因为已经断了犹太人发财的路了，他不杀你他就没办法站立住，把耶稣杀了他才能站立得住，对不对？今天学生不能高过先生，仆人不能大过主人。耶稣受逼迫，你受不受逼迫的？耶稣所喝的杯你喝不喝呢？你必要喝的，对不对？这是必要喝的。只要你说我是基督徒，那么就得效法基督，基督怎样你也怎样。咱们先看一段经文，一段经文，罗马书第八章，罗马书的第八章第十四节到第十七节，十四节到第十七节，找到了，咱们开声来朗读这一段经文。一二，因为凡被神的名引导的都是神的儿子，你们所受的不是奴仆的心仍旧害怕，所受的乃是儿子的心，因此呼叫阿爸父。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我们是神的儿女，既是儿女便是后嗣，就是神的后嗣，和基督同作后嗣。如果我们和他一同受苦，也必和他一同得荣耀。这段经文说，我们若和他一同受苦，也必和他一同得荣耀。若是假设我们真跟他，与基督一同受苦，也必和他怎样？一同得荣耀。这是不是窄门呢？这是窄门呢，这不是别的门。如果我们和他一同，和基督一同受苦，也必和他一同得荣耀。你的丈夫在别的地方呢，被人压起来了，你连毫不反应的，你毫无反应，这说明你爱不爱你的丈夫？你不爱。你的丈夫受苦了，你和他同受苦难。等将来我讲的雅歌书的时候，我就跟你讲，那叫爱情，是不是叫爱情啊？
雅各书是不是心腹与新郎的爱情啊？等我跟你讲那个爱情跟人家这个爱情，只不过人家爱情是个影子，这爱情你说这爱情是不是真的？这爱情是不建立在物质界的基础上的，人家的爱情都是建立在物质界的基础上的。你有钱我嫁给你，你没有钱我不嫁给你，你长得好看我嫁给你，你长得不好看我不嫁给你，对不对？你有势力我嫁给你，你没有势力我不嫁给你，反正我爱你是有所图的。有一个小女孩子，可能是她的孙子，是爷爷的孙子，嫁给爷爷。那当然了，咱们不说她嫁的是什么，她那个爷爷马上要老死了，她嫁给她爷爷，孙女嫁给爷爷，现在在网上曝光，就报她是一个什么发明家，是个科学家的。最后呢，她孙女嫁给她了，图什么？她有钱，她有势，等她爷爷死了，她就承受她爷爷的产业。一个女孩子，她有这样的。它根本不是建立在爱情的基础上，乃是建立在金钱的基础上，这是不是真爱呢？这不叫真爱。真正建立在爱情是真正的，天上才有爱，地上根本就没有爱，对不对？人里边根本就不存在爱。因为这里面说雅各书那个同受苦难，就是新妇看新郎在外面同受苦难，他最后也开了房门救了新妇去，这是一个，就是基督既在城门外受苦，我们也当救着他去忍受他所受的凌辱，对不对？这样才能得奖赏、得冠冕、得荣耀。前面罗马书这一段经文呢，从十六节上半部、十七节的上半部，我们已经是后嗣了，神的后嗣，和基督同作后嗣，这是从上面往上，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我们是神的儿女。这一段经文说的是得救，我们已经是后嗣了，得救了。下面的十七节下半部说，如果我们和他一同受苦，也必和他一同得荣耀。下面不是得救，是得荣耀，对不对？得荣耀凭着什么途径呢？得荣耀，我不受苦能不能得荣耀呢？不能得荣耀。我要将来与基督同作王，我不受苦能不能同作王呢？我们再看提摩太后书的第一，提摩太后书第二章第十一节，提摩太后书第二章第十一节，你先在得救那时候，那个时候你就先抓紧时间得救，就是抓紧时间听道，把道听明白一下得救了，对不对？道没听明白能不能得救？你不借着信上帝会不会叫你得救？你不借着在苦难中间仍然凭着信心，上帝能不能叫你得荣耀？苦难一来了我就发怨言，能不能得荣耀？不能的。这个怨言就证明你不是凭信，所以上帝不在苦难中间你也发了怨言，也受了苦难，但不能得荣耀。这受苦难是欢欢喜喜的，欢欢喜喜盼望神的荣耀，绝对不是哭哭啼啼，哭哭啼啼是以色列人，神绝对不能叫他进迦南，倒闭旷野，对不对？我们看第十一节找到吗？有可信的话说，我们若与基督同死，就心必与他同活；我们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这是作王的应许。你要不要作王呢？我们若不认他，必不认我们。我们纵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为他不背负自己，他从来不背负自己，他说完的话一定会成就的。我们今天若与基督同死，你若能忍耐，就是忍耐着才能，那么在受苦的时候发怨言，人们忍耐也受苦了，但最后呢，不得奖赏，不得冠冕，不得荣耀。除了这个受苦以外呢，上帝还有管教的手段，还管教你，加上苦上加苦，对不对？对。罗马书第五章，第三节，罗马书第五章第三节，找到没有？罗马书五章三节。
咱们从第一节开始看更好一些。一二，我们既因信称义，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与神相合，我们又借着他因信得进入现在所站的恩典中，并且欢欢喜喜盼望神的荣耀。不但如此，就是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的，因为知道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盼望不至于羞耻。因为所赐给我们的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我们心里。好，感谢主的恩典，感谢主的恩典。这就是说我们既因信称义，现在因为因信称义呢，称没称义？他是不是罪人了？不是的，是义人了。从现在开始我们既因信称义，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与神相合，对不对？我们都因信称义了，我们下面不能惹上帝的愤怒啊。我们又借着他因信得进入现在所站的恩典中。你现在在哪站的？恩典中，白给的，是不是？并且欢欢喜喜站在恩典中，欢欢喜喜盼望神的荣耀。所以在恩典中间，上帝不是叫你加上行为，所以在恩典中间上帝还给你加了苦难，这叫恩上再加恩，看你接不接受得荣耀的恩典。当你在恩典中，当上帝加给你苦难，你欢欢喜喜盼望神的荣耀，因为患难能生忍耐，忍耐能生老练，老练能生盼望，盼望不至于羞耻。这时候圣灵好将神的爱浇灌在你心里，你要得荣耀啊，好不好？好。这个时候你若能忍受，也不发怨言，就能得奖赏，得冠冕，就一瞬间就过去了。这患难会不会时间很长呢？不会。第十第八章的第十八节，这是窄门，是别人进不来的门，我们今天已经进来了，对不对？那么上帝要借着这个门，使每个弟兄姊妹都承受一个上帝所给你命定的苦难，是得荣耀的，得奖赏，得冠冕的苦难。第十八节找到吗？十八节，我想现在的苦楚若比起将来要显于我们的荣耀，就不足介意的。足不足介意啊？你不要介意啊，因为现在的苦楚是暂的。当你把这个，当你今天盼望神的荣耀的时候，给你苦难，你在苦难中间也是欢欢喜喜的。当你根本就不盼荣耀，给你一点苦难你就发怨言，就一点苦难就能导致你发怨言，你相信不相信？当你没有预备好心智的时候，连得救这关都没过来的时候，给你讲这个苦难，你马上就逃跑，你信不信？因为你们预备好这个心智，没预备好这个心智呢。基督既在肉身受苦，我们也将当将来这样的心智作为兵器。因为在肉身受过苦的，就与情欲断绝，你根本不想与情欲断绝，所以一涉及到苦难的问题，你马上鼓不起。所以受洗没有必要，你受洗了也没有用。我说这话你能相信吗？你最终你受洗了一点作用都不起的，对不对，弟兄姊妹？我们与基督同受苦难，必同得荣耀，这是上帝的应许。我们若能忍耐，与基督同死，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我不愿意弟兄姊妹单单仅仅得救，其实我愿意所有的弟兄姊妹到耶稣基督来的人时候，不但得救，而且得冠冕，得奖赏，与基督同作王，好不好？因为我们是末后时期上帝的小儿子。你是不是小儿子？是，你是小儿子。小儿子理当应当变成长子，做王的是长子，好不好？好。没做王的是次子。你是要做百姓的，是做王。在千禧年，你是要做百姓，是要做王。我们先看一段经文啊，先看一段经文。希伯来书的第十二章第二十二节，长子还有那被成全之义人的灵魂，这样有区别的，对不对？
罗德是不是异人？是。罗德是异人。罗德的异人和亚伯拉罕的异人一不一样的？一样。啊？圣经可从来没告诉你们要效法罗德，叫你却叫你效法亚伯拉罕之信，并亚伯拉罕一同得福，对不对？罗德不肯走山路，亚伯拉罕是走山路的艺人，是不是啊？从南到北，从东到西，他说你要纵横走遍这地，我就要将这地赐给你为业呢。亚伯拉罕是以信心承受产业，罗德是迁移帐篷，一直从那个应许之地迁移出来的。上帝对亚伯拉罕说话的时候，罗德也知道，所以罗德跟着亚伯拉罕出了加勒底的乌尔，但他却从了应许之地挪开了，挪哪去了？索多玛哥摩拉去了，是不是啊？他也是异人，但是什么异人？抓世界的异人，上世界里的异人，仅仅得救的异人，但却不能得奖赏、得冠冕、得荣耀。我巴不得弟兄姊妹不但得救，而且得奖赏、得冠冕、得荣耀，与基督同作王。在耶稣基督来的日子，你是个发光的，你是与基督同作王的，对不对？异人和异人绝对不一样，仅仅得救的异人和已经得奖赏、得冠冕、与基督同作王的艺人，一不一个分量？不是一个分量的。我们看这段经文第二十二节，我来读，弟兄姊妹看啊，因为这个经文有的时候读到一块去。你们乃是来到锡安山，永生神的城邑，就是天上的耶路撒冷，那里有千万的天使，有名录在天上诸长子之会所工具的总会，有审判众人的神和被成全之义人的灵魂，并新约的中保耶稣以及所洒的血，这血所说比亚伯的血所说的更美。这段经文看清楚是什么意思了吗？你看，你们乃是来到锡安山，永生神的城邑，就是天上的耶路撒冷。我们现在来哪个耶路撒冷？是地上的犹太人那个耶路撒冷，还是天上的耶路撒冷？耶路撒冷是代表圣城啊，那是荣耀的圣城，我们被建造在耶路撒冷上。有人问了，那耶路撒冷到底是什么？我说耶路撒冷降临就是心腹，就是将来的教会。我们是属天的耶路撒冷上，每一个都是属天耶路撒冷上的一员呐、啊，一块活石。这是彼得前书第二章第一节提到，我们是活石，对不对？是灵祭，吃的是灵奶，对不对？那么将来我们在天上是在哪一伙人中间？这二十二节里边，我们是来到天上的耶路撒冷，那里有千万的天使。二十三节说，有名录在天上诸长子是会所工具的总会，有名就录在那上面。下面说，有审判众人的神和那和被成全之义人的灵魂，有被成全之义人的灵魂，还有名字录在哪个地方呢？天上诸长子是会所共聚的总会，这里有两伙人，除了天使以外，除了耶稣基督还有天父以外，这里有两伙人。一伙人是什么？有名录在天上诸长子之会所共聚的总会，有人在在总会里头待着，还有的人站着的，有一群人是被成全之义人的灵魂。那么被成全之义人的灵魂和有名录在天上诸长子之会所工具的总会，这两伙人是不是一伙人？不是的。那么长子之会所工具的总会，这群人是做王的长子的，对不对？耶稣是不是长子？那么这些人也是长子，与基督同作王的是长子，包括那些在天上的跟随羔羊，羔羊到哪里他都跟着到哪里，那是与神同行的，代表是与神同行的，对不对？好，咱们看启示录第七章第九节，启示录第七章第九节，这个地方弟兄姊妹一定要注意的，因为这个地方启示录第七章第九节，在天上有一伙人是没有人数过来的，找到吗？此后我观看见有许多人，没有人能数过来，是从各国
各族各民各方来的，站在宝座和羔羊面前，身穿白衣，手拿棕树枝，大声喊着说，愿救恩归于坐在宝座上，我们的神也归于羔羊。那么这群人，他说这里面说的说，此外我又观看见有许多人，没有人能数过来，有没有数目？这是无数目的啊，这一群人是没有数目的，没有人能数过来，是从各国各族各民各方来的，站在宝座前和羔羊，站在宝座和羔羊面前，身穿白衣，手拿棕树枝，大声喊着说，愿救恩归于神，归于坐宝座上的我们的神也归于羔羊。他们在那个地方站着，拿着棕树枝在喊，但还有一伙人不是站着的。我们看第二十章，启示录二十章，这一伙人是不是站着？这一伙将来按自己的次序复活，这个次序复活就是那些做王的第一个，先在千几年前就复活了，他们是坐着的。第二十章第四节找到吗？按次序复活，就是个人按自己的次序复活。你是得救的，你就是等到千禧年完了。你不是单单得救，你还不单是得救，而且得做王的，得荣耀，得冠冕，与基督同做王的，那你就在千禧年前。千禧年前复活是目的叫你做王，与基督同做王。你听懂了没？听懂啊？二十章第四节，我又看见几个宝座，也有坐在上面的，并有审判的权柄赐给他们。我又看见那些因为给耶稣做见证，并为神知道被斩者的灵魂，和那没有拜过兽与兽像，也没有在额上和手上受过他之印记之人的灵魂，他们都复活了，与基督一同作王一千年。这是头一次的复活，其余的死人还没有复活，只等到那一千年完了。在头一次复活有份的有福了，圣洁了，第二次的死在他们身上没有权柄，他们必做神和基督的祭司，并要与基督一同作王一千年。这是一千年作王啊，这是一千年作王。这一千年作王是犹太人呢在地上繁殖，犹太人在地上繁殖，正好上帝应许亚伯拉罕，他说你的后裔要怎样呢？遍满地面，如同天上的星、海边的沙那样多。最后呢，他们就是在地上光生不死，这一千年，这叫什么年呢？这叫什么年呢？千禧年。在这一千年里头，做王的提前复活，没做王的等着，等着犹太人呢，他那个一千年完了之后呢，他们跟他们一起在一起复活了。你听明白吗？跟他们一起改变形状，犹太人那时候就改变形状，哗改变，不经历死了，不经过死，耶稣再来，他们就直接就变成灵体。那么你留到那个时候呢，你跟他们一同复活，因为犹太人把长子名分卖给谁了？卖给外邦人。现在外邦人成为犹太人的老师，所以上帝叫外邦人去教训犹太人，去向他说话，对不对，弟兄姊妹？犹太人明明他是长子，但他把长子名分卖了。那么以扫卖长子名分给雅各，就是预表着犹太人把长子名分卖给外邦的，他就是一种预表，对不对？明明他是长子，他就不当那个长子，非得不要耶稣，凭眼见。最后呢，犹太人全家得救，这个全家得救不是全部得救，还有一部分属地的，就像哥哥和马哥不能得救的。听明白没？听明白？从亚伯拉罕生的不都是亚伯拉罕的子孙，对不对？唯有从应许生的，他要做他的后裔。这句话我们不能忘记了，加拉太书第四章，对不对？还有罗马书的第九章，对不对？那么你要做哪个呢？你要做哪个呢？啊，
这段经文说，你看在第四节啊，20章第四节，我又看见几个宝座，一说几个，说几个宝座呀？我又看见几个宝座，也有坐在上面，几个是复数啊？是单数，复数，复数代表什么呢？多的意思。有几个宝座是象征性的，就是这个宝座不是耶稣基督自己坐，而是我们与他同坐嘛。所以这里边就显明了，就是那些跟耶稣同坐王的、同死的人，必须在这个地方复活，要与基督同坐王。这个应许能不能变迁呢？神会不会变了他的应许呢？他人纵然是失信的，他却是不背过自己的。他说：“你们若是与基督同死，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啊！同死了能忍耐，他得加同死了。你不是同死了，我今天我发咽炎了，就能同作王了。你同死，你这耶稣基督的名同死了，这时候你开始埋怨上帝了，是不是啊？你根本没有忍耐，甚至于，那行吧，我苟且偷生吧，你只要不杀我就行。这人能不能做王？这不能做王的，听清楚没听清楚啊？啊，死就死吧，是不是啊？希伯来书那些人，被刀杀的，被锯锯的，还有但以理书那被火烧的，被掳掠抢夺的，都是因为耶稣基督的进到斗兽场里头的。这个有一个电视剧，不是电视剧啊，好像是一个电影，它叫《暴君焚城录》。你们谁看到过了？我看过了《暴君焚城录》，你可以看，把基督徒放在斗兽场，叫兽跟他撕裂。对对，你可以看看那个《暴君焚城录》啊。这个不是假的，将来有一天上帝会对我们每个人的信仰进行试验，看你是真信的是假信。有的人连得救那关都没过来，还得荣耀得冠冕得奖赏啊，能不能得着？这就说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是不是啊？那么这群人呢，他们都是为耶稣基督做见证，并为神知道被斩者的灵魂，是不是啊？第四节说，我又看见几个宝座，也有坐在上面的，并有审判的权柄赐给他们，不是赐给他，是赐给他们，是复数是单数，复数啊，赐给他们，并为神之道。我又看见那些因为给耶稣做见证并为神之道被斩者的灵魂。什么叫斩者？被杀的灵魂，是不是被斩者的灵魂？和那没有拜过兽与兽像，也没有在他额上和手上受过他之印记之人的灵魂，他们都复活了，与基督一同作王。多长时间？1000年。1000年是在地上的，与基督一同作王1000年。这是有先决条件，必须是被杀的。那被杀的有没有数目呢？只有被杀的才能满足了这个数目。我们先看一段经文，第6章，启示录第6章，这里面是应许。启示录第6章第9节，找到没？揭开第5印的时候，我看见在祭坛底下，这祭坛底下就是一个象征性的，在祭坛，因为是他们是伺候神，在祭坛底下伺候神的，所以它是象征伺候神的。有为神的道，并为做见证之人被说被做见证被杀之人的灵魂，大声喊着说：“圣洁真实的主啊，你不审判住在地上的人，给我们生流血的烟，要等到几时呢？”于是又白衣赐给他们个人，又有话对他们说，还要安息片时，等着一同做仆人的和他们的弟兄也像他们被杀，满足了数目。刚才那群人有没有数目？7章第9节有没有数目？没有。
那么这群人有没有数目呢？一群是无数的，一群是满足了数目，有数目的。你现在心里有什么带领？等我一讲到一株捅死的时候，你害怕了。等我一讲，我不爱为主被杀。你现在一讲到为主被杀在哪里头了？你为主被杀在哪里头？为主，你不愿意被杀在哪里头？你在哪里头？你心里现在是什么感觉？像我一讲到为主被杀的时候，你是什么感觉？你是我可不能被杀，还是你里边说被杀了好啊？啊，你里边是哪一个带领？就证明了你是哪国人？你是仅仅得救的，还是与主不但得救了，而且与主同得冠冕、同得荣耀、与主同作王的？对不对？存这样勇敢的心，才能得大赏赐呢，对不对？回头再看二十章，你看你在哪里的？你自己来看看，你到底是属哪一伙的？你是今天得救那伙的，还是不但得救了，我今天还要存勇敢的心得大赏赐呢？晓得吗？第五节，第二十章第五节，这是头一次的复活，其余的死人还没有复活，只等那一千年完了，在头一次复活有份的、有福了、圣洁了，第二次的死在他们身上没有权柄，他们必做神和基督的祭司，并要与基督一同作王。多长时间？一千年。弟兄姊妹，你要做王吗？要。你心里有这样带领说我要做王？他说我就这样了，做王不做王都无所谓了，只能得救就行。上天国扫厕所扫大街，厕所不需要你扫大街，在天国不需要有扫大街的，也没有大扫厕所的，对不对？你这种想法本身错不错？我将来我上天国就行了，管他得不得荣耀，得不得冠冕的，得救就行了。有这样心的人都是不对的，对不对？好，咱们看最后一节经文啊，最后一节经文，希伯来书第十章第三十二节，希伯来书第十章第三十二节，找到吗？你们要追念往日，蒙了光照以后，就是重生得救以后，有没有找着的？是不是？希伯来书第十章的第三十二节，十章三十二节，耶稣为新约圣经251页，耶稣为圣经251页，新约圣经，找到吗？第十章第三十二节，一二。你们要追念往日蒙了光照以后所忍受大征战的各样苦难，一面被毁谤遭患难成了戏景叫众人观看，一面陪伴那些受这样患难的人，因为你们体恤了那些被捆锁的人，并且你们的家业被抢去也甘心忍受，知道自己有更美长存的家业，所以你们不可丢弃勇敢的心，存这样心必得大赏赐。你们必须忍耐，使你们成行完了神的旨意，这就可以得着所应许的。好，感谢主的受苦是不是神的旨意？行完了神的旨意，你们的家业没抢光了，你们也是甘心忍受啊。你看看这段经文哈，你们要追念往日，就是过去的时候得救了，蒙了光照以后所忍受大征战的各样苦难。蒙了光照以后不是吃得好、喝得好、用得好、穿得好，你说这些讲道的人他把人往哪里带？往肉体、往世界中间带。
以色列出埃及就是脱离世界了。以色列出埃及就是我们今天的我们冲出世界的拦阻，这一个预表，它是个影子，我们今天是实体，我们不能被这个世界辖制，好不好？我经常问的有人，我说你们今天吃不上喝不上的举手，没一个举手的。我说你们今天家里头今天晚上没有米做饭的举手，没有一个举手的。我说家里穷的不行的举手呀，没有一个举手。我说家里的衣服到处都是不知道往哪扔的举手，唰全举手。我说那鞋到处扔的都没有地方放的举手来，唰举手的。现在穷不穷啊？你要现在遇见一个穷人简直就是稀罕物，是不是啊？现在遇到世上一个穷人简直就是个怪物，他根本就不神今天在物质界中间给我们的都丰丰足足的，几乎是没有任何后顾之忧。这叫夏天上帝给你预备聚敛粮食的这个机会。你今天要不要聚敛粮食呢？要。你为什么要聚敛粮食？因为为你自己永恒存留丰盛的生命，对不对？因为耶稣基督来是叫羊得生命，并且得得得复生。所以今天你活在这个世上绝对不是为了生活，乃是为了生命，好不好？你能来到这个世界上，计划生育没把你计划掉，你就知道上帝不让你掉，就是叫你今天得奖赏得冠冕，掉了不能就没有这个机会了，得救的机会都没有，是不是啊？叫你来这世上计划生育也没计划掉你，是不是啊？正好赶上中国这人口太多了，计划生育，但你还出生了，这就说明上帝给你存留机会。什么机会呢？就不是叫你在地上享受，而是得生命的机会，并且得到更丰盛的机会，叫你与基督通得冠冕，通得奖赏，通得荣耀，与基督一同作王的机会。所以今天你来到世界绝对不是顾念这个世界上的事儿，这玩意儿你这世上事儿你越追求它就越没有时间，你越没有时间你就越追求，越追求越就忙忙忙忙，最后忙完了，忙是什么？气死了，忙死了。就像我有一天呢，我打电话我说姊妹啊来聚会，他说什么？哎，我没有时间，我太忙了。我说你知道啥叫忙吗？忙是心忙的意思。最后呢他说我实在没有时间，弟兄咱俩不唠不咱俩不再聊了，我赶紧我还有活呢。电话撂了，电话撂过五天他给我打来电话，打电话弟兄我现在在医院里，我上医院去见他了。我说你不是忙吗？这么大的长天的跑到医院躺在床上干嘛？你不是忙没时间呢？他听了实在对不起，那天不应该说这话。我说你不是对不起我，你对不起你自己啊。你这么长时间都不聚会，我说你看看这床位一天得多少钱，我叫你去聚会一分钱不花你不去聚，完了之后弄到这医院里头天天一天给好几百块钱，一天好几百还打针的钱呢，你这怎么就有时间？要弟兄不行了，过了还没到半个月死了肝癌，这就是忙来的。忙了忙就是上不上火呀，上火得了肝癌了死了，行了不用得冠冕了，这多好啊，是不是啊？有的人就是非得这样的。我那天我在拿那手机放出了三四个我路上项目的，都是忙忙忙最后离开世界，不是肝癌就是就这癌就那。现在得癌症不是稀奇的事，小孩都能得癌，都能得癌症，你相信不相信？就上到火葬场去观摩观摩，去看一看，死人不一定都是老人，听没听明白？是。好了，感谢主恩典，咱们一同领悟。亲爱的救主在天上，阿爸父神，谢谢你，谢谢你保守了我们的机会，并且将你的道赐给了我们，使我们今天真正的认识你这一位独一的真神，并认识你所差遣的耶稣基督。我们活在这个世上的意义和价值就是被你所使用，我们不但被你拣选出来，而且你叫我们得荣耀，得冠冕，得奖赏，与基督同作王，你验证了我们要使用我们。当我们今天毁坏了神的殿，神就必毁坏那人，因为我们今天不是要单单
金举德就火里抽根柴，乃是要照着基督的旨意，在肉身受苦，好行完神所在我身上定的旨意。谢谢天父引导这里的弟兄姊妹，使他们能够听见你的声音，看见你的荣耀，使他们知道我们今天我们不是在地上为生活，乃是为生命。谢谢我们在天上阿爸父神赐福这里的教会，使这里的教会快快的兴起来，使更多的人得荣耀、得冠冕、得奖赏，使更多的人也接受你的救恩，离弃假道，接受真道，按照你的旨意带领这里的众多弟兄姊妹、众多教会，都叫他们能回到主你的面前，听我的祷告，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的，阿门。